大家好，我是野农。现在已经是11月份了，然后钓鱼的时间越来越少了，马上就要冬天了。这一段时间钓的全部都是小鱼，然后鲤鱼好久都没有钓到过了。有一句话说得好，忍一时海阔天空，退一步越想越气。难道今年就不能再钓大鲤鱼了吗？思前想后，决定还是开启我的打窝模式。今天我也拿了一盘窝料，然后我就撒在这个点，一直打窝，多少总会给我撞到1-2条吧。要求也不高，能钓个1-2条就差不多了。用泥巴和一下，它是为了留鱼留得久一点，它不会那么容易散开。这一盆打下去，应该今天就没问题了，然后明天接着打。然后等下过几个小时就可以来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效果。现在距离刚才打窝已经是2-3个小时过去了，现在下午4点多，过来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情况。用3D 先探一探路，没口。应该也是个好现象，说明小鱼不闹。还有一种可能就是说明，也许下面有大鱼。钓大鱼就是要这种节奏，挺好的。再等等吧。我去，可以啊，第一条应该就是个鲤鱼吧。妈呀，我抄网的还没开，是条鲤鱼。果然，我去，哇，这是鲫鱼啊！我去，我的天哪，这么大条鲫鱼！我去，我们河里面怎么有这么大的鲫鱼？这是真正的大板鲫，这是比巴掌还要长了。赶紧准备抄网。哇，脱钩了！我去，我估计是我这钩太小了，马上换了大钩。这个钩是1号的袖钩，然后是0.6的直线，太小了。想不到竟然效果这么好，赶紧换一副大的，这个绝对是打窝起作用的。现在换的是3号1.4厘，直线是1.5的，绝对是没问题的。来呀！可惜跑了一条，刚才钩太小了，挂了一下，稍微溜了一下就脱钩了。小雨，你怎么过来了？下雨天不让你出来了吗？你这个伞下面别动啊，今天有可能保护啊。这一换钩的话又没口了，换大钩我用了搓饵。自己脱钩了，这个鲫鱼有点吓人啊！今天怎么都是这么大一条条的鲫鱼？我的天哪！这个野生的鲫鱼能长这么大，估计是要了年头的。这个鲫鱼感觉好像有点畸形了，真的是老鲫鱼。可以，这个鲫鱼也行，也还行。最后一竿了，看不到了，来条收竿鱼。这个漂实在是看不到了，刚才咬了几口没抓住。哎呀，我去，漂顶起来了，再来一竿。
看来这一条等不到了。好了，收竿回家了，实在是看不到了。今天还行，想不到有这么大的鲫鱼竟然出动了。以前从来在我们这个河里没有钓到过这么大的鲫鱼，都是挺小的。明天早上一早就过来，这些东西都放在这里。看一下这几条鲫鱼，真是挺大的。我这耍给我这耍就耍了我就没今天早上算是会了，应该是钓不到了，因为今天这个水清，然后我这个钓的是岸边，本来就需要特别的安静，我自己过来都不敢有太大的动静。早上村里一个大叔坐在旁边陪我聊了半个小时，兴高采烈。我也不好意思直接赶他走，然后这里又有一群鸭子，面前刚好有一块大石头，他们就是过去在石头旁边游，赶到下面去了，他们现在又没动，我估计意识还是要准备上来。再守一阵，如果没动静，回家吃早饭去。打点窝，回家吃饭了。好了，回家吃饭了。今天一个早上一口都没有，然后现在下起了大雨，希望这个雨再下大一点，能稍微涨一点点水，把这个水变成浑浊的，就效果是最好的。好了，我已经打好了，先回家吃饭，等一下晚点再过来再看一下。好了，吃完饭了，现在慢慢去守吧，再守到中午再看一下。刚才鱼竿放在河里面的，现在不会拖下水了吧？还有就是我担心刚才那一群土匪鸭子会不会去我的窝里面啊！我那一群鸭子，哎呀，郁闷了。今天吃这群鸭子的亏啊！以前是被小鱼闹窝，今天被这群鸭子闹窝，我要把它们赶走。去。今天就跟你们对抗算了，看来凉了这个地方，估计又要等上1个小时了，郁闷，估计是悬了。刚才这场暴雨如果下起来的话，应该还有点希望。撤了，回去了。都之前做过小试验，把这个杆子灌了个玉米，然后到下午的时候再过来拿。既然来了，肯定不能走空。搞几个水草回去，放在水池里面去。这个都不用跟的，我去，直接漂在水面上也能活的，挺厉害的。这有点像空心菜一样，总算没空局。这里面的水现在已经是很干净了，清晰见底啊！这鱼是躲哪去了？看到没有？这有条标鱼。
今天感觉鱼的活性还不错啊，为什么没有壳呢？应该是有壳的。我的杆子好像还在，玉米还在，继续开钓。出于对鱼的尊重，再补一点窝。现在已经是4点多，快5点了。今天就守天黑这一下，看一下鲤鱼、鲫鱼会不会在天黑这一下出来，就跟昨天一样。基本上没什么动静，天已经快黑了。今天它只要有壳，我就钓夜鱼。我夜光漂都带来了，这给我一点点提示，在天黑之前直接给我一壳那种大鱼角的那种迹象，但是到目前为止一壳都没有。刚才动了2下，不知道是大鱼还是小鱼，就当它是大鱼咬吧。天还没有完全黑，再等一阵。再等一等，应该会有壳的。大哥，你动一下，给我点信心呀！再搞几杆吧。今天晚上看来是危险了。最后一杆，如果还没壳就要撤了。有可能这2天温度确实还是太低了。有时候觉得钓鱼人在正常人眼里看来应该多少是有点问题的吧。这种大冷天，然后大晚上，一个人蹲在河边瑟瑟发抖，又没钓到鱼，甚至连口都没有，真是迷惑行为。哎，没办法，钓鱼人经常这样子的。如果你也曾经有这样的迷惑行为，请把迷惑2个字打在屏幕上，给我们钓鱼人一点鼓励吧。收竿回家了，我再把这个钩上挂2个玉米，2把竿的挂玉米，看明天到底会怎么样。这个鱼湖今天泡了1天了，从早到晚都没有装过鱼。今天是1天空军，就是薅了1把水草回去。